Overseas students taking part in the 2022 China ASEAN Youth Camp have been impressed by China's green development after visiting several cities in Guangxi and Yunnan. 开心也是第一次，所传看这样对周围的环境，然后就是美丽的这样，到处都是很干净、很清闲，没有到处乱扔垃圾，河里水也很干净，对，里面都没有一片垃圾，环境也很好，对，因为环境很好，就会带来我们一种健康。我现在住的是南宁那边然后社区里面也经常有这类活动，垃圾分类啊，志愿者活动很多的。这些的话，虽然是身为一个外企人，但是我也是经常参与的。在那个绿色生态和新能源发展的话，我觉得中国这边真的是做得非常好。绿色发展就是说，它不仅仅是在一个地方，它都还能就是扩大发扬到，基本上是我去过的很多地方，都能有这么一个比较好的生态环境。